啊，上一节我们讲这个，因为是净利润亏损，所以个人的1040表可以不需要报。那么公司呢，只要报1120。那么我进一步研究这个，那么如果这个公司是亏损的话，公司的净利润是亏损的话，那么公司要不要报这个1120和5472表呢？哎，我就问这个 Chat，他说这里说是。啊，不需要报5472，啊，只要跟着个人报就可以了，也就是跟着个人报1040。然后呢，我这里又问他了，啊，他这里回给我的回答是说，如果公司是亏损的，啊，就不需要报；如果 Single Member LLC 是亏损的，就不需要报1120税表，不需要报。哈，那公司。也不要报了啊，5472也不需要，不要也不需要报了，1120也不需要报，因为我的公司是亏损的，都不要报了。那么1040NR 也不用报了，啥都不用报了，是不是？什么都不用报了，这样就搞得就好像什么都不用报了啊。然后我问他说，是不是要报1120呢？他说啊，你这个 Single Member LLC 啊是要跟着个人报的，是要跟着个人去报1040的，也不需要报1120啊。所以他这个。然后我这也问他了啊，也问他了。根据说这个，我如果我的公司是亏损的，要不要报1120？他说根据这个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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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如果公司啊，他是把你当做一个个人收入来的啊，然后什么啊，如果你的公司是亏损的，你是不需要报1120啊，意思就是不需要报啊。那这么说下来，就是这个什么都不用报了啊，这个我们前面讲这个1040是亏损的不用报，那1120也不用报啊，是不是呢？我这样都有点晕了。那搞了半天就不需要报税了嘛。是不是？因为也不需要报了啊，什么都不用报了，什么都不用报了。哎，这个研究了半天，因为这亏损也不要报。那这个什么都不用报了，因为是亏损的，是不是因为亏损的个人的1040NR 不用报，1120是公司的，它也是亏损也不用报，那5472的也不用报，什么都不用报了。这现在我也有点晕了，研究了半天，好像是什么都不用报啊。我如果你有什么想法，可以跟我交流。我的微信是 bingjiw 啊，bingjiw。